大家好，欢迎参加 HSK 2级考试。大家好，欢迎参加 HSK 2级考试。大家好，欢迎参加 HSK 2级考试。HSK 2级听力考试分4部分，共35题。请大家注意，听力考试现在开始。第一部分，一共10个题，每题听2次。例如，我们家有3个人。我们家有3个人。我每天坐公共汽车去上班。我每天坐公共汽车去上班。现在开始第一题。1. 他正在打电话呢。他正在打电话呢。2. 上午我买了一些鸡蛋。上午我买了一些鸡蛋。3. 生日快乐。生日快乐。4. 我在门外等你们。我在门外等你们。5. 他们开车去北京。他们开车去北京。6. 这是他的新手机。这是他的新手机。7. 我想送妻子一件漂亮的衣服。我想送妻子一件漂亮的衣服。8. 我来介绍一下，这是王先生。我来介绍一下，这是王先生。9. 他每天都要去跑步。他每天都要去跑步。10. 已经很晚了，他们还在工作。已经很晚了，他们还在工作。第2部分，一共10个题，每题听2次。例如，你喜欢什么运动？我最喜欢踢足球。你喜欢什么运动？我最喜欢踢足球。
现在开始第11到15题。11，你累了吧？是，我要休息休息。11，你累了吧？是，我要休息休息。12，你孩子多大了？他快5岁了。12，你孩子多大了？他快5岁了。13，这本书看完了吗？看完了，这本书很不错。13，这本书看完了吗？看完了，这本书很不错。14，今天天气怎么样？下雪了，很冷。14，今天天气怎么样？下雪了，很冷。15，你每天几点起床？我每天6点起床。15，你每天几点起床？我每天6点起床。现在开始第16到20题。16，这里的咖啡好喝吗？我觉得很好喝。16，这里的咖啡好喝吗？我觉得很好喝。17，你怎么了？我可能生病了。17，你怎么了？我可能生病了。18，昨天他们2个跳得最好。我知道。18，昨天他们2个跳得最好。我知道。19，这个商店的东西很便宜。是吗？我们要不要买几个新的椅子19，这个商店的东西很便宜。是吗？我们要不要买几个新的椅子20，你喜欢吃什么水果？我喜欢吃西瓜。20，
你喜欢吃什么水果？我喜欢吃西瓜。第3部分，一共10个题，每题听2次。例如，小王，这里有几个杯子，哪个是你的？左边那个红色的是我的。小王的杯子是什么颜色的？小王，这里有几个杯子，哪个是你的？左边那个红色的是我的。小王的杯子是什么颜色的？现在开始第21题。21，下星期我们要去上海旅游，你去吗？太好了，我也去。男的是什么意思？21，下星期我们要去上海旅游，你去吗？太好了，我也去。男的是什么意思？22，小张，你女朋友没来？没来，他下午要考试。小张的女朋友为什么没来？22，小张，你女朋友没来？没来，他下午要考试。小张的女朋友为什么没来？23，你认识王老师旁边那个人吗？认识，他就是王老师的丈夫。王老师旁边的人是谁？23，你认识王老师旁边那个人吗？认识，他就是王老师的丈夫。王老师旁边的人是谁？24，明天是你的生日吗？不是，我的生日是7月15号。哪天是他的生日？24，明天是你的生日吗？不是，我的生日是7月15号。哪天是他的生日？25，快8点了，我要去上班了。吃了早饭再去吧。女的想让男的做什么？25，快8点了，我要去上班了。吃了早饭再去吧。女的想让男的做什么
26。到了，你看，这就是我们学校。你们学校真大。男的觉得这个学校怎么样？26。到了，你看，这就是我们学校。你们学校真大。男的觉得这个学校怎么样？27。我住在304，你住在哪个房间？我住307。女的住在哪个房间？27。我住在304，你住在哪个房间？我住307。女的住在哪个房间？28。医生说什么了？不是大问题，吃2天药就会好。女的怎么了？28。医生说什么了？不是大问题，吃2天药就会好。女的怎么了？29。您好，请问您去哪儿？我去机场，30分钟能到吗？他们最可能在哪儿？29。您好，请问您去哪儿？我去机场，30分钟能到吗？他们最可能在哪儿？30。已经7点了，电影怎么还没开始？还有10分钟呢。电影什么时候开始？30。已经7点了，电影怎么还没开始？还有10分钟呢。电影什么时候开始第4部分，一共5个题，每题听2次。例如，请在这儿写您的名字。是这儿吗？不是，是这儿。好，谢谢。男的要写什么？请在这儿写您的名字。是这儿吗？不是，是这儿。好，谢谢。男的要写什么？现在开始第31题。31。苹果怎么卖4块钱一斤。我想买10斤，你能帮我送到家里吗？没问题。女的要买几斤苹果
31，苹果怎么卖4块钱一斤。我想买10斤，你能帮我送到家里吗？没问题。女的要买几斤苹果？32，晚上我们去饭馆吃饭，怎么样？我不想去外面吃，我想在家吃。那你准备做什么好吃的？你想吃什么，我就做什么。好的。他们晚上在哪儿吃饭？32，晚上我们去饭馆吃饭，怎么样？我不想去外面吃，我想在家吃。那你准备做什么好吃的？你想吃什么，我就做什么。好的。他们晚上在哪儿吃饭？33，一个朋友让我帮他找个房子。他工作了吗？工作了。那要找离公司近一些的。女的要帮朋友找什么？33，一个朋友让我帮他找个房子。他工作了吗？工作了。那要找离公司近一些的。女的要帮朋友找什么？34，这是你的手表？我买的，我想送给我哥哥。很漂亮。多少钱买的3000多。手表多少钱买的？34，这是你的手表？我买的，我想送给我哥哥。很漂亮。多少钱买的3000多。手表多少钱买的？35，你听懂老师说什么了吗？没有，他说的太快。我也没听懂，他慢慢说，我可以听懂。我们一起去问问他，好吗？男的是什么意思？35，你听懂老师说什么了吗？没有，他说的太快。我也没听懂，他慢慢说，我可以听懂。我们一起去问问他，好吗？男的是什么意思听力考试现在结束。